这是干嘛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哦，追逐没事，不要慌，走儿。就这想追我？你要不再练练呢？OK 啊，今天给大家一款比较刺激的恐怖游戏《Clink》叮当声。独居女生半夜总是听到诡异的叮当声，难道除了陪伴她的小猫，公寓里面还有其他神秘的怪物？那么我们一起来看看到底怎么个事儿。有小猫的叫声。然后我们现在是凌晨的12点半啊，被猫猫叫醒了。然后我们现在任务是喂猫。